小一仙慢慢进入毒水时，脱掉外衣，秀出完美的玉体。为了帮助萧炎封印魔毒斑，小一仙的身体也被萧炎看光。接着上一话的剧情，为了拿下谢碧炎，小一仙解除了额头的封印，然后彻底释放恶难毒体的力量。经过一番激战之后，谢碧炎知道今日无力回天，但他始终是一个四星斗宗，最后的拼死反扑堪称恐怖如斯。谢碧炎锁定萧炎，一击魔毒斑打入萧炎的体内。身中魔毒斑之后，萧炎变得头昏脑胀，眼前突然一黑，瞬间晕死过去。我虽然解不了魔毒斑，但却有办法能够令它爆发的时间迟缓许多。小一仙让美杜莎不要紧张，虽然自己无法解除斗宗强者留下的魔毒斑，但他却可以使用以毒攻毒的方法将其封印。随后小一仙把萧炎带回毒宗，然后进入密密麻麻的石林，在石林深处有一口布满黑水的石池。美杜莎却很担心萧炎，因为他怕水池中的毒水会对萧炎造成不利。这池毒水是我配置了上百种毒草毒虫方才磨合而出，彼此各种毒性综合，反而令得其中能量极其雄浑。原来小一仙在七彩毒经上学到了一种以毒攻毒的封印之法，要施展这种秘法必须将中毒之人和自己一起浸泡在毒水之中。萧炎自然相信小一仙，毕竟在萧炎心中，小一仙可是自己为数不多的红颜知己。随后就出现了开篇那一幕，为了帮助萧炎封印魔毒斑，小一仙主动吞去外衣，露出了洁白的玉体。看着小一仙完美的身体，紫炎却很调皮。哼，还好没我变大的时候大。虽然只是昙花一现，但紫炎刚刚晋升斗皇的时候，他的身材就连萧炎也忍不住想要多看几眼。接下来就是小一仙和萧炎的泡澡时间。不得不说，小一仙的功法确实独特，一起泡个鸳鸯浴就可以封印可怕的魔毒斑。事实上，小一仙的实力虽然很强，可谢碧炎的底蕴也很厚，在封印魔毒斑的过程中，还是有一丝毒斗气外泄而出。然而萧炎也并非常人，毕竟他体内还有三种异火，一丝毒斗气根本无法对他造成伤害，只需使用异火将其炼化即可。经过萧炎的一番骚操作之后，不仅炼化了这一丝可怕的毒斗气，而且他的实力也得到了快速提升。魔毒斑封印之后，萧炎的实力竟然晋升至二星斗皇巅峰，距离三星斗皇也只有一步之遥。看完之后不得不说，还是萧炎厉害，随便和小一仙一起泡个鸳鸯浴就提升了实力。